不为自己求安乐，但愿众生得离苦。大家好，这里是禅语，禅语伴您聆听佛音，平息烦恼，安顿身心。西海龙王现身大陆青海湖上空，留下惊人的讯息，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请听。2021年10月某日，一位和妙心师兄在青海西宁烧龙票的居士对我说了他在青海的惊人见闻。先是看到一小股旋风从一个火堆旋到另一个火堆后，旋到了我烧的龙票火堆，像巨龙陀螺一样往上旋。我们的眼睛跟着这阵旋风，看见它越旋越大，旋成了一个巨大的椭圆形，但又很高，直到半空之上。我们才发现一条长长的白色的像极了龙的东西在空中。那时天空没有云，就独独那条白龙特清晰。我旁边的师兄说看见了龙头和龙爪，长长的身子。我戴着大帽子和墨镜，龙头和龙身我看得很清楚，但龙爪我没看清楚。不过我们看到的龙形景象，相比网上的青海湖龙吸水照片更形似，更逼真。亲眼见到叹为神奇，因为我两张红纸上分别写了敬青海湖龙王、敬四海龙王、妙心师兄等13人烧龙票。青海湖龙王即西海龙王现身，且成物质性形象，大众肉眼能见，实属稀有。青海湖自古有诸多神话渊源，其下当有龙宫，又传说其与昆仑山西王母有关，更增加了一层神秘的色彩。若是具足真正的天眼，或能深入三摩地，自可见青海湖是怎样的一个景象。虽然很多人骑行或开车去看青海湖，肉眼所见湛蓝的湖面美丽如丝，但时空错，此地为地居天人的世界，是仙境，有龙族、天人、药叉等众生存在。此次西海龙王前来，且是众人亲睹，当与妙心师兄有关。他在所烧的龙票上皆以印印之，通于法界。龙票是青海一带烧给诸天神、城隍、土地、龙族的票子，大家是不是觉得很神奇呢？事实上，这次龙王现身并不是特例。2014年10月20日上午，在青海湖的天气为多云转晴，风力2-3级，但在南山附近却在下雪。9时许，在湖面上两条间隔约千米的龙吸水奇观展现在人们的面前。只见天空与海面之间出现了一条粗壮的水柱，顶部是一大片的乌云，而底部溅起大片水花，犹如云海坠落入湖，形态壮观的龙吸水让近距离观看的景区游轮上的40多人惊叫连连。接下来的40多分钟时间内，又先后出现7条龙吸水。这些龙吸水有的呈现纯白色，有的颜色较黑。难道是外星人路过青海湖，吸水给隐形状态的飞碟加油？还是西海龙王大寿，龙子们摇尾祝寿？龙吸水是什么？科学上解释就是水上龙卷风的别称，跟暖湿空气强烈上升，冷空气突然下降，或者与当地的地形有关。受龙卷风中心气压极度减小的吸引，水流被吸入漩涡的底部，并随即变为绕轴心向上的涡流。龙卷风将湖或海里的水卷入空中，形成高高的水柱，水柱水如同被吸入空中一样，就形成了龙吸水。超强龙卷风1小时释放能量相当于8颗原子弹，但是科学无法解释数千年来关于青海湖一系列的神秘事件。清朝《西宁府新志》中具体记载，青海注目蒙古，见海中有物，牛身豹首，白质黑纹，毛杂赤绿，药浪腾波，迅如鲸雀，近岸见人，
既潜入水中，不知其为何兽也。1947年，一名名叫齐63的土族喇嘛途经青海湖时，看见一头比牦牛大四五倍的头圆五角、似龙非龙、双目闪着亮光的怪物浮现在水面。它飞速地从远处游来，湖面溅起层层浪花，转眼间又在湖面消失得无影无踪。1949年春，一位互助县汉族农民马三娃看到湖面上游动着圆形的不明物体，他伸出蛇样的头，浑身闪耀着黑幽幽的光，转眼间又一头扎进水底。1987年，一位去青海湖的旅游者突然发现，在碧波荡漾的湖面上冒出了一只比牛大两三倍、背部呈灰褐色的怪物。它头呈三角形，有细长的镜像，并喷洒着水珠。他立即举起相机，并拍下了一张黑白照片。当他再想拍一次时，他已潜入水中。2008年，一位摄影爱好者在青海湖边拍照时，发现一只庞大的、能飞翔的像鹿一样的怪物，从水跳起来，接着又钻入水中。总结古今记载来看，水怪的体型特征描述基本相似，形体较大，颜色呈黑黄色，看起来差不多像牛，但比牛大三四倍左右，还能飞。这让我突然想起四海龙王多以龙头人身形象现身，东海龙王是青龙，南海龙王是赤龙，北海龙王是白龙，西海龙王是黑龙。这难道是西海龙王出来散步被人发现呢？青海湖古称西海，从北魏起才更名为青海，它是我国第一大内陆湖泊，以前是淡水湖，现在是我国最大的咸水湖。很久很久以前，上古之神老龙王的妻子生了四胞龙王子，颜色各不相同，分别是青、赤、白、黑。老龙王非常开心，慢慢这四位龙王长大后，将众龙王子全招进水晶宫，说：“你们已经长大，应独当一面了。”然后把海分为三部分，命大王子青龙去了海东部，当东海龙王；二王子赤龙去了海南部，当南海龙王；三王子去了海北部，做北海龙王。老龙王本想留小王子黑龙留在身边，可小王子不干，非要也出去做龙王，于是赌气外出。小龙王独自西行，找遍了华夏九州，也未见到海。来到祁连山南麓海边，小王子疲惫不堪，伤心地哭诉：“没有海，我怎么做海龙王？我要做西海龙王，我不要回去。”哭着哭着，感动了河神，引来108条河水，汇成这浩瀚的西海，帮小王子当上了西海龙王。再说起龙族，秘法中龙王法很多，一般是属于资粮位的修法，而也有解脱的深密之修法，如坐骑与灵兽之修法，不动明王法有观修之法，令龙王现身听人差遣，也有相关的龙王修法，能令人现身前往净土，或者八大龙王法，令人遍游十方煞土与三千世界。观音菩萨的法系中有很多使唤龙王之法，如在有龙的水池边设坛吃不空捐所自在王咒，念着念着，水池突然没水了，龙王与众眷属出来听人使唤，能带人游龙宫满珠院，赠送摩尼宝珠。接着有降龙伏龙之法，以捐所法将龙王束缚之后，龙变成蛇身放入箱子里安放，行者提着它到哪里，哪里由于龙柱持力会五谷成熟，风调雨顺，人民安乐富饶。那么这次龙王的现身带来的是什么寓意呢？是阿南德的灾难预言又要命中，龙王给出提醒，还是福瑞将会降临中国？这一切我们还需要用时间去看待。好了，本期的视频就为大家分享到这里，感谢您的观看。禅语陪您聆听佛音，平息烦恼，安顿身心。
如果您也喜欢本期内容，请给我点个赞，还可以在右下角点击订阅或者分享给您的朋友。您的支持是我最大的动力，咱们下期再见。